任何物件如因体积或重量不能够存放于上述位置，机舱服务员会安排将阁下的行李机舱
是进入或新宿，无论室内或室外的工作地方，都必须佩戴口罩。旅客于香港国际机场所有室内或室外的公众范围，必须佩戴口罩。Thank you.